2001年初冬，一群特殊的中国文化使者来到德国。这群充满了东方神韵的美丽女子，在异国的替景台上，展示了从春秋战国时期到今天的中国历代服饰。异彩纷呈的表演，让人们穿越浩瀚的历史长河，领略到中国服饰文化的独特风采。在这次文化之行即将结束时，模特们被邀请在外景做最后的表演。他们不约而同地选择了最具中国民族特色的旗袍来展现自己的美丽。于是，在莱茵河畔，在现代街道，没有音乐，没有灯光，中国旗袍与欣赏它的人们做着零距离的对话。古典的婉约韵致，内敛的风情万种，在料峭寒意的空气里传递弥漫。让我们将时空追溯到公元1644年，那一年清王朝顺治皇帝率兵入关，定都北京，继而统一全国。随着政权的初步稳固，这个少数民族政权开始了对汉族的文化征服，强制实行服装改革，掀起了一场声势浩大的异服浪潮。文化的碰撞是强硬的，斗争的手段是严酷的，产生的结果却是柔和的。这是满族妇女最初的服装样式，这种线条平直硬朗，衣长至脚踝，领高掩腮碰耳，袖襟多有宽阔滚边的长袍，与后世的旗袍有着血缘关系。清王朝强行推动的削发易服活动，是民族融合在不知不觉中进行。因为不同文化之间的审美观的差异，内敛型的汉文化吸收满族衣饰特点，有了上袄下裙的装束，而外向的八旗文化则向汉文化靠拢，产生了旗袍。在两种服饰截然对立的时期，也是两种文化撞击的年代。有趣的是，这两种文化都有兼收并蓄的特点，对外来文化保持着一种好奇与兴奋。一个鲜活的文化因子，随着一道严酷的命令，掀起了一场服装改革的风暴。旗汉服饰融汇交合的结果是，旗袍变得宽身大袖，袄褂变得越来越长，旗袍与汉女着装的界限已不再那么明确，而是开始互借互用。服装是时势的映射，是人类社会文明发展的镜子。岁月的变迁中，旗袍的演变追随着时代，承载着文明，它时时都在暗合着流行的步伐。